给大家演示一下普通牌纯手法真技术啊，不用任何的这个道具的纯手法，你们可以带牌到公司现场来看技术啊，随便切随便排随便洗这副卡片啊都没有关系的，咱们给自己控个2、3、4，对吧？啊，2、3、4啊，2、3、4，纯手法，看一下底牌不会去发它的啊，对吧？可以看得到的底牌没有去动它，2、3、4没毛病啊。想学习的朋友带牌过来现场看技术再学习啊。